是传说中的蜂鸟号纸飞机吗？首先把 A4 纸对折，沿线折小角，沿折痕把两角翻到里边，翻面两边再沿线折，再翻面对折，将底部小角向里折，最后折出两侧机翼和小翼，蜂鸟号就完成了。如果觉得视频太快，可以试试这本小小飞行家，能折出12款炫酷纸飞机，快去试试吧。